叫出来。记得上面这边不是有一个箭头？对，其他命令、制定功能区、开发人员，本来没有对不对？哈，对，你就把它打勾就好了。这个时候它就出现了，哦，所以它的位置基本上就是大家要记一下一，然后下来就有其他命令有没有？然后制定功能区，再到这边，哦，所以等于是一二三四个步骤，应该不难了哈。OK，反正你做个5遍应该就记起来了。哦，所以以前小学老师叫你要罚抄字写字，其实也因为你抄久了就记得了哦。但是我觉得这个应该不用了，OK 哈，好，打勾按确定，好，第二步的话，Visual Basic，你就把它打开有没有？然后按右键插入模组，然后就贴上就可以了。哎，我贴上，我看一下，刚刚那个程式应该知道位置吧？哦，在，那你找的话，这边往下拉到第19嘛，本来这边不知道，你就这样往下拉拉拉，19，看到19啊，有了，有没有？19，哎，过头了，应该要再往上，就这一段，好。那名称我没改了，其实应该可以改名称。它直接给的叫 import CSV，那你就把以后的一段程式记得哦，它的头一定是 sub，尾的话叫 end sub 哦。你不能说你有头没尾，哦，或者有尾没头不行啊。反正就头尾一定要是完整的。啊，中间这一段就 Ctrl C，啊，应该也不用改了啦，因为啊这个一就是第一个嘛，所以直接贴上就 OK 了，贴上。这样 OK 了，啊，贴上可能字太小了哈，你可以用工具里面的选项撰写风格，这边可以把原来好像9号字太小，你可以把它改一下，我大概至少12吧，看起来会稍微比较舒服一点。那接下来就是直接把游标哈放在这个程式之间的任何一行都可以，按下上面的执行，它就帮我把程式下载下，应该就这样而已哦，没有别的，那第二个动作呢，就是我希望下载完之后呢，自动帮我在，哎，这里有没有？在第一栏的地方按右键插入一个空白，有没有？然后这边加年，然后这边加公式，公式的话就是什么呢？哎，那个 let 这个哦，然后逗点二嘛，啊不，逗点三，有没有？然后再帮我向下填满。可是我这一件事情哦。哎，假如我希望把它变 VBA 的话，那以前的做法哈也是一样，可以用录制句子，就是你做完就录下来。啊，我刚刚讲第二个方法，我们就试试看第二个方法。第二个方法就是直接怎么样，请那个 ChatGPT 做这一件事啊。所以刚刚第一个问题就是，其实我刚刚第一个问题就是直接拿这个，这上礼拜做的，就这个 Q 后面这个就是我的问题，我其实就是先丢给那个 ChatGPT，他帮我完成的，有没有执行？所以你们也可以自己跑跑看啊。有没有？他就会知道说，哦，你是希望有用 Qtail 帮你汇入程式，对，OK，好，那看起来这个叙述是对的，表示他懂了，好，然后就程式写出来，就这样子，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希望呢，你再帮我哈，在哪里呢？哦，在第一栏插入一栏，然后，哎，第一啊，对吗？这个地方插入之后，第一个动作，第二个在这边加年，在这边加公式。向下填满哦，就这个动作哦。那当然呢，我们不用录制的，那你也可以用录制。我之前教用录制，可是我希望说我们可以更新一下，所以我把这个叙述哦，直接就跟他讲哦。所以你会发现在19底下这边，这应该是20的吧？啊，是，哎，也是19哦，就是跟他讲，哎，你再帮我写一个 sub 程式哦，哦，就这样哦，OK 哈、哦。那当然，你们如果懒得打字了，还是你直接拿我这也可以啦。不过我是建议你自己再写一次哈。然后我刚刚做讲的有没有？第一个在第一栏插入一栏，OK，第一栏好，记得哦，纵向是栏哦。我发现很多同学搞不清楚栏跟列的差异啊。记得纵向是栏，横向是列，OK 好。不过好像对岸用语好像不太一样，不管了啊，就是我们。再插入一栏哦，那这个一栏我是建议啊，如果这个一哈好像比较不会误解的，可能用一这个一可能它比较不会误解，但是试试看好了。如果这个我有好像试过，它没有误解，它应该懂哦。然后呢，在第一万的储存格输入这一个年这个字，如果一般我的习惯是，如果一个什么字哈是比较特殊，就是里面要放什么一个文字的话，理论上我在前后会加双引号。
哦，让他比较知道一下。然后在 D2 输入什么？输入这个公式，并且向下填满公式。哦，哎，其实我刚刚讲的动作嘛，哦，然后呢，我把这个问题 Ctrl+C 一下，一样的哈，哦，不过你们之后就自己打了啊，只是因为为了方便啊，如果我自己这样慢慢打，其实蛮花时间的，我就直接把它贴过来哈，哦，然后请他帮我做这件事，好看一下，哎，然后呢，当然你怎么知道他到底懂不懂？其实你看一下回应就知道了，以下是符合哇，他还用这个哈，哦，您呢哈，哦，需求哈，哦，的啊，然后他应该是他没错哈，会在第一栏插入哎，对，应该。那你怎么知道他懂不懂？其实看一下大概知道哈，并在哎，看起来好像都对，并向下填满公式哈，没错哈。所以呢，就帮你写完了。写完之后，剩下来你要做什么？就把它复制一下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哈，你就贴哪里呢？一样嘛哈，贴在这个下方，贴上。记得哦，你不用再另外插入一个模组。你就把 sub 一直往下贴就对了，也就是一个模组哦，它可以放无限多个 sub。那这个 sub 实际上如果翻译的话叫子程式，子的话就是在这个模组底下的子程式，哦，子程式或者叫父程式了哦，反正你应该可以理解吧，一段一段一段。OK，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哈，那执行的方法一样嘛，哦，那你可以大概在执行之前，你可以稍微瞄一下。我的习惯是因为 VBA。可以不用宣告，宣告就定了哈。这个是变数名称，s 什么形态哈？这个就是一个宣告，宣告一个变数了。那在 VBA 里面哈，是可以不用宣告，也可以宣告。不过有时候那个 ChatGPT 都会宣告，那我的习惯我不喜欢，所以我把它 delete 掉哈。所以我的习惯哈，你会发现，老师为什么你的程式最后变比较短？主要原因是因为我不喜欢看到太冗长的程式。看起来就会觉得很烦，所以我习惯，谁会喜欢看一堆程式看起来心情就不好？OK，所以我的习惯就是第一步哈，一定先把它缩短。哎，那看起来啊，哇，感觉好像哎，这个压力就变小了。其实也没有了，都是一样的东西。我做了什么呢？就是先把注解先删掉哈。那你说老师，那上面这些要不要删掉？啊，其实这个不删也没关系，但你删没不会影响，只要是单引号开头的。后面就是什么，就有点像注解啊，就是解释下一行在做什么的东西，它不会影响你程式的执行。你加可以，你不加也没关系。OK 哈，当然我是建议加一下，如果你实在是程度没有很好的，你甚至可以自己再补一下。比如说他这个动作没有解释很清楚哈，那你就自己再加一下。哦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们其实功力不够啊，除非说你已经功力很强了，你一看就知道的话，那不加是真的 OK，没有关系。好，哦，所以啦，你可以看哦，他在做什么？第一步哈，哦，就是先指向这个工作表，把这个工作表变成一个物件的名称，有吗？就是 WS，这个就是指的是它，它就可以操作什么？操作这上面所有的，包含储存格啦、栏跟列啦等等的操作哦。所以他做什么呢？第一步哦，他先去找到这一个范围有多大，他其实就是有点像，哎，我看一下这个叙述，他是把这个工作表里面的 row count 的话指的是列的总数，总数的话是 Ctrl 向下嘛，哦，Ctrl 向，他是先找到10485576，然后再用 Ctrl 向上，Ctrl 向上之后不是追踪到3887有没有？所以最后的话呢，它是这个地方 end 刮弧 xl up 有没有？点 row 就是向上追踪，所以这个 last row 指的就是3887，它就把3887的结果放在这里。哎，那你说老师他为什么这样做？因为他知道总共有几列啊，他要做几次的意思，不然的话你给多给少都不对，有没有？有的时候给的数字不对，他便有些有做的没不对了。哦，所以它其实就向上追踪的意思哦，这个可能就学一下啊，哦，以后但刚开始不知道没关系，反正累积嘛，你一边学 ChatGPT，那一边就学怎么写 VBA 程式，那这个绝对不可能一下子马上全部都会啊。但是你一段时间耳濡目染嘛，慢慢你就哦，原来你看我终于看懂程式了，老师我哦，突然间好清楚哦。后来我发现他其实不是看懂程式。
他是看懂注解，所以把注解拿掉，我看他应该看不太懂，对不对？好，OK，所以所以这个当然了，你们就是慢慢，就是也不用觉得很有压力啦，反正慢慢累积累积，你就会觉得，哎，哦，原来城市也没那么可怕嘛，对不对？哈，所以他做什么，先指定工作表，然后知道它的范围，对不对？哈，然后呢，他就音色，音色应该知道吧？音色就插入了。对哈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把年放到这个 D1，就这样写好，然后再把这个公式，哎，这公式很亲切了哈，放在这个 D2 里面，所以后面有加一个点 formula 就放公式，点 value 就是放资料，OK，auto fill 就向下填满，有没有？所以其实就完成，哎，所以这个感觉应该都可以理解哈。那我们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。那当然，我的习惯是哦，你可以直接执行，可是它一执行就全部完成了，哎，有没有？全部完成，太快了。所以如果你将希望，常有同学说老师呢，可不可以让它跑慢一点？可以的，你按 F8 就是按一下跑一行，按一下跑一行。但是如果你按这个，有点像直达车，像高铁，噗一下就到高雄了，中间不停。如果你要站站停的话，哦，你就是按 F8，哦，OK，按一下。跑一个，所以哦，我先把刚刚这一列先删掉，重新让它跑啊。这个应该这一行没有什么反应，这个是三，哎，如果你不知道这个多少的话，当它跑过之后，有没有？你把游标放在这个变数上方，它就会告诉你说这个变数里面目前放什么值，有没有？3887嘛，OK 哈。然后插入一行，有没有发现这一行执行完之后呢？有没有发现这边多一个了哈？然后这行执行有没有发现，它把年放在这个里面，再把这个有没有放在 D2 里面，那向下填满不就 OK 了？好，哎，那目前有一个之后嘛，哈，那你说老师，可是我的希望是这个做完之后，那这边跟这边也做，那怎么办？啊，其实以前也是用路制距棋啦，不过我发现有 ChatGPT 之后啊。我们其实就，所以等一下哦，哇，那更冗长，所以用叙述的啦，有没有？这个是只有第一段，当然你可以分三段。那我是希望干脆全部抽在一起啊，所以就把第一段的问题哦，再做这个就刚刚的第一段的部分。那底下的话就是再来就 G 嘛，有没有？所以一样的做法，G。但其实这边要不要插入一个？其实不用啦，不过我这边已经去，我只是偷懒，我就把。这一段有没有？第一栏插入什么？把它复制贴之后，把它改成 D 改成 G 嘛，有没有？然后公式改成 mid，向下填满，然后再贴，再把这个改成 H，那这样子会有 D，E G 跟 H 的最后的结果了。OK，所以底下就是我刚刚好，哦，把它执行的结果。那，啊，你们先试一下，先。完成这个 D 的部分啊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哥哈。